月在这里一起分享大家的故事和情感历程。有句话说啊，女人像老虎，遇到了千万要躲开。当然这句话有一些以偏概全了，不是所有的女人都那么可怕的，而有些女人确实是能够让男人欲罢不能，但是男人又无法征服她。到底是哪些呢？第一类就是把你当成提款机的女人，遇到了一定要躲开。这些女人通常是情商很高，而且啊智商也是很在线，长得还很漂亮，和她们在一起的时候啊，你永远在想跟她谈感情，但是她却只想跟你谈情。所以呀，遇到这类女生的时候，男人一定要躲开，不然的话呀，你只能够做她的提款机，而不能够真正得到她的人，就算是得到她的人啊，也得不到她的心。第二类就是异性缘特别丰富的女人，这些女人喜欢打扮自己，出门的时候也是浓妆艳抹的，把自己打扮得光鲜亮丽，就是为了吸引异性的眼球。所以她们喜欢和异性交往，也喜欢谈笑风生，从来不会拒绝和异性之间的肢体上的碰触。所以你如果是想要和这类女人相处的话，一定要做好这些心理上的准备，因为她不可能把自己的感情全部都托付给你。第三类就是有事才找你，没事啊不搭理你的女人，遇到了也要躲开。有一部电影里面说过这样一句话，有事钟无艳，没事夏迎春，说的就是这类女人。如果这些女人她和你相处的时候只是完全把你当成一个免费的劳动力啊，和她相处下来也就太没有意思了，她们根本就不爱你，只不过是想要利用你。所以男人遇到了的时候啊，如果你觉得没有什么把握能够把她拿下来的话，就不要浪费自己的精力了。每个人都有追求爱情的权利，但是以上三种女人你既征服不了她，也惹不起她，所以男人遇到了只有躲开她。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如果喜欢小罗，欢迎大家关注我，下次再见。